这位粉丝告诉我，他的冷气已经有2、3年没有给人家拆下来洗了，可是他自己有做稍微的清洗。现在我到了现场，我带你们去看。现在我们开来看看，到底它冷气发生什么问题。冷气安装呢，它是会吃电的，电费会比较高。给你们看一下，来看，它已经跑到7.4M 了。这架机的 M 呢是跑这5.1的。冷气都好，为什么开一下突然间不冷呢？来告诉你们，你们看到它的灰尘吗？整层厚，这就是2、3年没有洗的痕迹。所以呢，你开冷气的时候 ，compressor 一 high M，compressor 就不走了，所以你的冷气就不冷。现在 indoor 我们已经拆散了 ，condenser 我们也拆下来了，我们用这个 pressure pump 给它洗。给你们看一下我们是怎样洗冷气的。给你们看一下对比，这边的 condenser 是我们洗干净了的，这边是还没有洗的，你们看到它的区别吗？这已经洗干净了。你们以为冷气安装就只是冷气不冷这样简单吗？其实冷气安装呢还会很费电。现在洗好了，给你们看一下它的 M 是多少。现在它的 M 呢已经下到5.7个 M 了。最近大家都在安装 solar， 为什么要安装 solar 呢？就是因为电费太过贵。电费太过贵，还有一个省电的方法，就是把你们的冷气洗干净，冷气就不会那么费电了。